好，咱要先来关心的是台北市第一昨出现第一例的本土天狗类的病例，这个个案是住伫台东区，7月30出现镜头，测试通报，第一昨确诊咯。这疾管署是表示讲，到达全台湾天狗类本土的这个个案呢，计共是有1261例。虽然讲普遍来讲，这8成外拢是伫个台南，也毋过全台湾10个县市拢有个案，所以提醒民众要加加注意。 工作人员沿路转药水，每一角是拢爱斟酌处理。因为台北市台东区出现台北市头一个天狗热的本土个案，是一个10多岁的囡仔，有台南旅游史。7月30出现发烧、流凊汗、舔头这挂镜头，测试通报采检，测到确诊。会来烦恼啊！看到脏的东西，笨手阮家己去清啦。大家出来，把咱边啊周遭的环境整理者。 积水容器清除一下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也到现场视察消毒的状况。蒋万安表示，测试个案到病院采检，测5到测8，就随针对个案徛过100公尺以内的所在清消，也健康监测3个参个案带作伙的人，甲附近的居民，目前状况拢稳定，无症状。我们大同区这边，我们希望就区域性的部分，再一次的加强 相关的工作，但另一方面，我们各区其实也都必须严阵以待。平常我们就有在监测那个蚊虫比如以前常比较大的，像士林啊、北投啦，我们大概都有做了那大概来讲，就是我刚才提到嘛假如说有点偏高的问题，我们就马上做一些清消的动作。疾管署统计到初九为止，全国天狗类的本土个案计共有1261例，台南市占8成外。疫情拓向北部，苗栗、新竹、台北拢出现个案，计共全国10个县市拢有疫情。疾管署提醒，若有积水的容器，就要倒掉，也是砍挂；若有发烧、头痛、目眶痛、身体酸痛这挂镜头，就要赶紧去予医生看。记者龚正春由台北报道。